好，接着就要跟各位开始，就把刚才的名词讲一遍。海水的水位会升升降降，降到最低点叫做干潮，升到最高点叫做满潮，从高点到低点叫做落潮，从低点到高点叫做涨潮。两个满潮跟干潮的距离叫做潮差，陆地上会被潮水淹过部分叫做潮间带。就是名词，所以第一件事情，请先弄懂每个名词什么意思。海水水位升到最高叫做满潮，降到最低叫做干潮，从低点到高点叫做涨潮，从高点到低点叫做落潮。落潮是比较文雅的说法，涨落涨落对涨，一般人会说叫退潮，那个是比较国文程度稍烂的人的解法。旧课本都写落潮，新的课本通通写退潮，都写退潮，就是所谓的退潮。然后呢，满潮跟干潮距离叫做潮差，陆地上会被潮水淹没部分叫做潮间带。所以第一件事情，先请你弄懂每个名词什么意思，因为考卷上都是写名词，他问你这个时候是满潮还是干潮，涨潮还是落潮，你要懂什么叫满潮，什么叫干潮。什么叫涨潮？什么叫落潮？你才会回答。所以先第一件事情，先弄懂每个名词的意义，你才看得懂题目在给你写什么、讲什么。所以名词满潮、干潮、涨潮、落潮、潮差跟潮间带。好，弄懂名词的意义，然后就开始努力的背。好，海水为什么会升升降降？是因为受到月球跟太阳的引力的作用。然后呢？一天两次，白天叫潮，晚上叫汐，所以叫潮汐。然后叫汐，我们有人把它当作是波浪的一种，因为它是海水的高高低低，跟表面起伏类似。啊，月球跟太阳的引力的影响，其中月球影响比较大，因为你们学过万有引力定律，跟质量乘积成正比，跟距离平方成反比。因为月亮离地球比较近，所以它效果比较大。所以考试的时候考两格，谁影响地球的潮汐就写月球跟太阳。那如果只有一格呢，你就写月球。月球的力量大概太阳的两倍，所以就写月一格就写月球。OK， 好，要知道。另外呢，每天会有两次涨潮，两次落潮，两次满潮，两次干潮。每天会有两次满潮、两次干潮、两次涨潮、两次落潮。我会在天文的时候跟你解释为什么。这边等一下，从现在到等一下所讲所说的叙述啊，我在上课呢都会解释为什么，为什么会两次，为什么朔湾会大潮，为什么会下点小潮，为什么周期那么长啊，我都会解释。现在就先请你抄下来，先背。先请你抄下来，先背好 ，OK， 先背。朔湾是大潮，大潮就是海水升的特高，降的特低，潮差大，上行下行小潮，升的没那么高，降的没那么低，潮差小，所以朔湾是大潮，上行下行小潮。我刚刚跟你讲过了，我上天文的时候会解释为什么，我上天文的时候会解释为什么会这样，你就现在就先背起来。朔湾叫大潮，上行下行叫做。小潮 ，OK， 背潮汐周期十二小时二十五分钟，一样未来会解释，一样未来会解释，你就给我现在背起来。潮汐的周期十二个小时又二十五分钟，又要二十五分钟，还要背，因为月球会到地球公转的关系，每天的时间会延后五十分钟。每天会延后五十分钟。我再说一次这些话的为什么，我在交通的时候都会解释，以后再说。你目前就先抄下来，先给我背起来。它真正的出现的时间是在教天文的时候，就现在先抄先背。OK， 潮汐周期十二个小时又二十五分钟，每天因为月球会绕地球公转的关系，潮汐的时间每天会延后五十分钟，一延后，二五十分钟，延后五十分钟，这就是有关于潮汐的部分 ，OK 吗？把后面就是后面把它背起来就对了。然后为什么以后会跟你解释为什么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很好，提写课堂练习。